那么其实在这个博叔刚才也跟崇义讨论一个问题，就是说其实呢主张在中国搞新集权的不见得是中学生，我认为呢想搞新集权的这几个人是中学生，但是在产生了一个政治需要的时候会有一批知识分子会出来，有的是投机为他捧场，有的是自己的学术思想啊常年得不到重用，就终于找到了一个机会，就是呢想发掘一些东西，但这个我觉得都对，但是这个都对的他们会在一个时间点上，比如说这个我不说明了，那些都是我的朋友，这些刚才点到这些人呢他们可能是可以为习的东西做一个注解，但是这些思想家或迟或早都还会跟需要的统治者发生冲突，在人类政治上，因为卡尔施密特后来也是被希特勒笼络了嘛，所以后来他最后被作为战犯审判的时候，之所以后来把这给设了，就是他说了，首先我提出我的理论是在希特勒上台之前，我是提请魏玛共和国，结果你们不用，你看他上来之后呢，我也跟他有过分歧和冲突，最后他被宣布无罪，他是被做过战犯审判的。那么我觉得呢，这个但是另一方面呢，也应该看到呢，就是其实习近平的现在做东西，我觉得还是急功近利的东西，是从共产党从那个张穆生这个来路可能更多一点。像我觉得博树因为思想家学者呀，是注意到了学潮思潮之间有些这个重合，但实际上他们基本上是张穆生的东西，还不会有太深的那个东西。而张穆生呢，确实对红色江山有感情。我不知道另外一个人他有没有感情，张穆生确实有感情。那么这就涉及到了一个，我是不主张啊，把学术问题呢就是太政治化，就是讨学者就是比如，我是觉得呢，我建议夏明教授和冯崇义教授呢讨论一下新民主主义论。第一，那是什么东西？第二，这个新民主主义论，如果共产党真的，我们说毛泽东不犯错误的话，按照刘少奇先生的那个方式走下去，会有什么问题？到底会有什么问题？人类政治上不，我觉得到共产党做政治实践，人类不是没有过这些实践。我想回头来讲宪政呢，这个刚才这个崇义教授讲到呢，他是从宪政的这个框架和新权威主义解体的框架上结构的框架来谈宪政。但是我自己呢，在这个讨论宪政的时候呢，因为从这个宏观的角度讨论宪政的话，我越来越不倾向于这样一个思路，原因就在于在世界上两种宪政道路的选择上，一个就是从宏观上所谓的顶层设计，不论是外来的军事实力强迫的，还是自己那儿出了一个明君，就是有识之士联合了一批精英想搞宪政，从顶层搞设计的大多数都不成功，包括现代的最好的宪法在南美，这个都知道，南美的政治中间充满了那个就是这个潜规则，跟中国一样，它不是什么宪政的。那么这个之所以现在南美的很多宪政成就还不注意，就是因为美国有一批吃南美饭的人。说实话，美国就这一点特别让我讨厌。我觉得我到美国之后，就是一批小科员，这个掌管着对外援助，还有一批急功近利的想在学术上建功立业的教授，天天要想着发表文章写书，于是把他们研究的很多课题变成了一种方法论，按照那个方法就简单处理一批资料，就生产一群垃圾，然后就开始了吧？你这个你知道对吧？他回头弄完了之后呢，他还对你不屑一顾，因为他们在他这个社会里确实在英语中，他有一批，他是靠一批关系。但是呢，这他没有几个人真的像当年的汉学家，什么这些俄罗斯的什么专家，什么罗马法专家，像这些人穷经皓首啊，几十年去钻研一个学问。那么我觉得两条思路，一条是顶层设计，还有一条思路，其实真正的英美的这些宪政搞得好一些的国家，都是博弈出来的，大的利益集团、政治集团和政治力量在进行政治角逐中一步一步引进的规则。我个人呢，这个原来也采取过崇义教授的思路，刚到美国时候呢，我在民主杂志上发过一篇文章叫灰色民主化，我说在邓后呢，中国的民主化的进程更像是一个这个不是一个就是比较干净的由一批人设计一个宪政结构然后开始搞民主，而是在邓小平的启动这个改革开放这个进程之后，中国形成了多元的社会力量和政治力量，在谁也吃不掉谁的时候，各种力量的博弈逐渐演进规则。那么那个时候呢，我就当时呢，这个我也联合了一批人啊，包括现在小平啊等等，在国内国外，包括子明，我们在国内，子明在国内提出要建立一个反动派，那我就说呢，我们要在各个专业领域中，像我们80年代这样建造，在各个专业里面建立一个精英团队，
就是在政治转型的关键领域，比如像媒体、法律、司法、研究等等政策智库这块，建立领军团队来触动国家的这个精英的心态的转型，进行知识的方案的和这方面的各方面的准备。但是后来这个过程我认为到了这个零几年的时候基本上失败的，就是在万源事件出来之后我觉得失败的。我就觉得呢，这个失败的原因其实我在纪念子明的文章中我已经说了，这个我就不重复了。那么后来我就越来越倾向于呢，中国新的转型的机会就是来自于后，就是这个大规模的，就是将来一些群体事件导致了整个的这个社会的这个力量的多元的博弈之后，那么通过大规模的这种政治博弈性事件，像英美这样似的，在逐步的冲突中，一系列冲突中建立起新的规则，也可能崩溃，这个没有办法。英国崩溃好几次啊，不是像我们今天讲的200年的这个宪政史，就是好像一个人理性设计出来的，没那么回事。日本、德国都是，凡是搞顶层设计的，不是回归法西斯，像比如像日本、德国后来搞宪政，那天小平说有两条宪政，我说你那个军宪的路就都是法西斯的路。那最后你如果这个真正的能够走得通的路，那么应该是各种各样博弈。所以我觉得呢，这个从这个角度上，我认为呢，宪政转型有三个阶段。第一阶段就是大规模政治风潮撕裂统治集团，然后呢，在这个朝廷中，在这个阵营中分化出一个改革派，一个不愿意镇压的吧，不要改革，就是不愿意去镇压的派别和民间的政治力量互动，打开这个体制。第二步就是圆桌会议，各种政治力量坐到这个桌子边讨论一个新的宪政结构。第三步就是在这个新的结构出来之后呢，就行宪。中国辛亥革命在前两步都成了，在第三步没有成，就按照亨廷顿的二次政党轮替，实际上在袁世凯在这个就是国民党获得了胜利之后，那么就袁世凯呢在终止了这个宪政过程。说有的人跟我说是不是袁世凯是因为国民党捣乱之后，那也不是，我说袁世凯当时要保证宪政过程他是可以，他没有耐心了，从最好的角度上才是没耐心。这就反过头来说呢，我在我们的这个国家中搞宪政，我认为呢，比起英美一个最大的问题就是，他们是还没有完成一个社会的国家化、民族国家化的时候，他们有了一个政治转型机会。就像胡平讲，苏东的国家还没有经济改革的时候，还没分化出大的经济利益集团的时候，他有了宪政的这个机会。我们最倒霉在于说，我们有过一个社会已经完全国家一体化了，你再分化出一个多元的利益和在历史上可以相互这个制约的，因为你比如像他们的议会、他们的法院、他们的大学、他们的教会，这些长期中形成的，从来就在英美国家中没有被国家整合起来过，它就是一个在社会制约，它有公民社会。而我们呢，是要从一个在2000年前就已经把公共资源高度垄断的这么一个社会国家化的地方，再分化出各种力量，这个呢，我觉得会是一个比较大的难题。从很多的包括精英、包括老百姓现在，包括很多主张宪政的人，他手嘴里说的是宪政，心里想的还是一体国家化。你这样这个角度你才能理解西方的左派右派的冲突是什么。左派就说，为什么恩格斯说社会主义从空想到起源的到那个现实的发展，它的起源是启蒙学者，启蒙学者就是想借助国家权力、皇权推行新的思想教育，来这个推动社会进步。一直到后来的这个列宁，到后来等，他都想通过，包括后来这个重新讲到的集权主义的一个，就在于他以为他掌握这个改造社会的计划，想通过国家作为工具强行推行。那么现在西方的左派，他意识到国家做不了这个，对，但是呢，他想用国家作为工具去改善社会福利，而这个右派就不相信这个，他主张就把这个最大的权力留给公民社会自己去解决。所以这是左右冲突的在政治学上的主要的分歧点。那么但是我们中国回过头来，我就说呢，将来我们最大的难题呢，就这两个。第一个呢，就是现在习是想重建这个呢，不是没有它的依据，因为中国这个社会这个传统过去袁世凯试过，他失败，但是我们浪费了好多年时间，而且在经过很多的努力才可以。那么这是一个。还有一个呢，就是将来如果这个冲破了共产党的这个专制，破了局之后，各种力量坐到桌子边上，能不能讨论出一个新的宪政结构，这是第三波民主化中很多国家都没有解决好这个话题。所以我觉得呢，从这个在座的学者和专家呀，还是再往这个再眼睛放远一点，我们现在开始应该讨论新的宪政结构是什么。
从这个博弈的角度来说呢，我说呢，这个在这里头，我觉得现在就是要摧毁一个想建立大一统的这个政权和意识形态，不管它是什么的，我觉得都是非常重要的。那么就这一点上来说呢，我觉得这个应当呢把我们这个敞开了。还有就圆桌会议，如果在座的真想影响中国未来进程的话，进圆桌会议很重要。不然的话，就是你呢，就像就是你说，别人听就听，不听就不听。